ETF 的总受益人数已经连续14个礼拜创高了，全台湾目前保守估计584万人目前买 ETF， 金额规模已经超过了3.2兆了。也因为大家都在疯狂的买 ETF， 金管会担心接下来会不会出了什么样的乱子，也因此，机长我们要请您上台来。金管会提出了5大的风险告知了，哪5大风险？哪一些是真的要担心的？好，那个每一件事情都需要大家彻底了解，那不一定是要担忧啦，但是你要知道，其实不一定跟你想象中一样啊。第一件事情啊，如果你投资的是高股息 ETF， 那原本这些高股息基本上是以股息率为选股指标嘛，但是每一档有差，有的是预计会发给你多少，有的是确定会发给你多少的，所以它的选股逻辑不一样，所以你要买到知道它的选股逻辑才能投资。那呢，但适合需要定期取得现金流的投资人，因为你会得到股息嘛。不过有一件事情是很重要的，有时候你会以为他会给你，例如说殖利率有给你4%，就很抱歉，他这次配只给你1%，那你有没有办法？其实你没有他办法，到时候只配一点点。所以呢，虽然你可以取得现金流，但是不一定是你想象中那么高。第二个呢，最近很多高配息率的 ETF 有季配啊、月配、季配的，我期待看他们出现周配或者是日配，我相信可以卖得更好。对，但为什么呢？因为比可能啦，不能一定，就是较高的交易成本，因为有时候是这样子嘛。那你今天去买这些公司，那如果他今天发现其他的公司它配的频率变高了，原本是年配的，它改成季配，那可是它季配的时候又高了，它是不是要转换持股？那所以呢？都会我转换成本对。第二个是他配息给你，难道汇钱给你这些东西，他不用成本吗？那最后还是要投资人去负担，所以呢，有比较高的交易方面跟配息成本。那当然也有跟最近有出一些，就是例如说某些时候他去买配息多的时候，那等到配息配完之后，他要去换成别的。那这个时候如果是对你有利的时候，你可以既成长又配息。但如果运气不好的时候，那会不会反过来啊？既追高了，然后配息又配的没有那么好，所以这方面也是大家投资之前需要去了解的。那不要一看觉得这个好，马上去投资，但风险就会增加了。那诉求上 ，ESG 最近很流行，永续对永续经营，因为如果你现在没有永续经营的话，可能某些厂商不愿意跟你下订单，对你没有绿电的话，我不要买你的东西啊。那还有很多成长潜力 ETF， 那当然很多时候适合长期定期定额。但是在这边呢，我一直有一句话要跟大家讲，就是我自己的想法，就是有潜力。有潜力代表什么事情？代表现在没成就。如果你会说巴菲特很有潜力吗？不会啊，他现在这么有成就，对嘛？对啊，所以那有潜力，未来涨得很棒。没有的话呢，就下去了。所以这边也要大家短期内不一定有绩效，因为它一定是还没爆发嘛，所以才有潜力。爆发人没有潜力了，所以如果你单笔投入，那刚好什么？它在高点后续没有潜力，没有上去你就买在高点，那接下来的风险就比较高。那当然这个是基于善意提醒大家，我们都希望你买进去之后，它顺着它的潜力有爆发有上去，那完成了我们的这个本梦比，最后实现。但是如果没有的话，买在高点的风险就会高啦。所以这是你在投资的时候你要去了解一件事情。那所以他希望你长期定期定额，但你买了10只有潜力的，那总不会每一只都没上去嘛。但是有一次可能有1、2只有潜力的，它就足够帮你赚到很多的价差。对，那可是它需要时间的酝酿，所以你比较难期待我今天买明天赚。那我就是很希望这个星期买，下个星期赚大钱，本身比较困难。那第三，期货信托的 ETF。或者是杠杆型，或者是反向型的 ETF， 那这边呢，因为它属于什么一个策略交易型的商品，所以呢，第一个它有杠杆，有杠杆它可能就会有一些杠杆的成本，不管是例如说它用期货什么的，那会不会有什么转仓的成本？那会不会有一些其他的成本出现？那呢，尤其是反向操作，反向操作那如果是杠杆型的话，有时候是成本比较高，那有时候是你1、2天不如预期，原本是你说你今天是一个正向的2倍，那结果呢1、2天不如预期，因为它是2倍的报酬，那可能跌的幅度就比较大。那你要能够事先了解会有这个波动，虽然你有可能放长你是对的例如说050的2倍的。那可能放长是不错的可是短线的波动你能不能承受？那这个也是我们投资之前必须要了解的事情。那第三个呢是ETF 有市价有净值，那它的价格本身不同，那这也是我们很常见到的，就是会不会有溢价的问题？对，它的净值假设是10块，可是现在市价因为它有话题，或者因为它交易量比较少，那或者有其他因素，所以它溢价
溢价1%、2%，其实有时候很热门，那交易量没那么大的商品蛮常见，溢价1-2% 以上。好，那如果今天你交易的市价比净值高很多，那也就是出现了溢价过高。对，那有时候，那如果你净值跟上来了，那没什么问题嘛。可是有时候净值没上来，是事实下来，对，所以本身它的净值可能没有波动，那可是因为市价修正了，所以导致你的亏损。好，这时候就告诉大家，其实我们有在介绍 ETF 的时候，就会告诉大家啊，有时候你看它这个溢价比较多一点的，那你可能就要谨慎一点，等它回来，它不是没有前景。它也不是不好，可是它溢价多的时候你去买了，当然难免是一个过热。那未来出现修正的时候，你的损失就比较大。所以呢，这也是我们投资之前需要了解的事。太重要，这非常重要，就是金管会发出的风险提示。是。齐展，你觉得 ETF 最近这么热，你自己觉得有哪一些是真正的风险？我觉得其实我们可以分几项来说。第一个是市场风险啊，因为有时候我们的预测跟实际上会不同，对，就我觉得好，不代表市场认同你好。就像是很多我们讲一个最简单的，很多的报章杂志或者是投资机构跟你讲，既然是债券年，可是你如果看长债的话，是今年的2月、3月有涨一波之后，从3月一路跌到了最近才开始反攻，所以呢，你不会很多人觉得啊，我投资 ETF 啊，问长期来一定赚钱，其实不一定啊。因为什么？因为价格有可能因为经济很简单的，美国长天期公债，你可以是因为联储会升息，你可以是因为例如说我们之前说过这个期限溢价等等的因素，所以导致了它的价格波动。那结果呢，最后是往你不要的方向走，那你就会亏损。我相信会想要投资美债 ETF 投资人绝大多数一开始是个保守型的投资人，你才会去做美债嘛。如果你今天不是保守型，你做标股就好了。对，我干嘛要做美债？那做美债就觉得啊，应该是债券它会配息，亏也亏不了多少。可是如果你看长债，其实它可以帮你亏了不少。所以呢，你会有什么市场波动的风险？所以你必须要了解它的内容是什么。好，那第二个是什么？集中度风险。集中度风险呢很简单，那原本你觉得投资的 ETF 是分散持有一篮子投资组合啊，比较不会受个别股影响啊。可是如果你今天投资，我们不要讲台湾的，讲投资美国纳达克100指数啊，全都是科技啊。如果科技不好啊，你就是会下来嘛，对不对？所以有时候什么过度曝险集中于特定的股票或者特定产业或单一商品，那有时候就想说，那没关系啊，那我道琼也买。那 S&P 500也买，纳达克100也买，费半也买，我全部各买25%，全部买了，那有没有风险？当然有啊，股市下跌，对啊，对，一样有风险啊，对。好，那你这时候觉得啊，好吧，那我转一下好了，那我就是啊，这些刚刚说的这4档，美国的主要我各投，我就是全部加起来60%，40% 买美债有没有跌？啊，照样跌。就刚刚讲的股债双杀的话，对。第三个流动性呢，因为 ETF 的流动性是负责提供 ETF 买卖的报价，就是有造市商啦，对，那绝大多数上，因为跟这个证交所啊，或者跟金管会等等的合作，那所以它会有造市。那如果造市提供者的失责，或者是停止履行报价义务，那其实你看呢，其实台湾的 ETF 很多档，那有时候一天某些小的成交不到10张，对，那成交不到10张，那还小，我买1-2张，那其实有造市没问题啊。可是如果我今天不小心胖手指按100张。那可能就会出大事了。出不去啊！每天只有2张，我按了100张。对，但是有可能他把上面报的全部市价吃掉也有可能嘛，就看他怎么按。所以呢，投资人可能会有什么买不到。如果今天他没有给那个好的流动性，有可能买不到，或者是什么卖不掉啊。我看好某一档交易量没有那么好的 ETF，那我今天已经到了我要的部位了，然后把它卖掉，而且卖不掉。其实这个跟什么？跟之前那样很多权证的报价，有时候他们就是报不好，那其实有时候也会有流动性的问题。好，所以我们要找一些市值比较大、流动性比较好的。对，没错。那第四个呢是终止上市风险，因为其实台湾投资人都很多会觉得，我只要拿着长期抗战，我不认赔就不算亏。但是呢，因为什么？发行人可能 ETF 的资产规模太小，或者单位净值过低。因为其实他们发行 ETF 都有规定啦，例如说你在1年内跌了90%，然后还是什么你总资产不到1亿、不到2000万等等的。那结果你觉得你可以凹到它涨回来
哦，例如说你投资了这个中国股市相关的 ETF， 你觉得好吧，放1年没涨，好吧，放2年没涨，你熬到它涨回来。可是如果它净值一路下滑，那这个价格又跌得太多，它有可能就是什么终止上市。那这个时候其实它终止上市，你也不会。这个 ETF 就变壁纸来，不会，你还会把你现在这个在剩下的对终止上市的时候你可以把它卖掉，或者钱会拿回来，但是你就必须要认列亏损嘛，你就一定得认，你放不到它回来的时候，所以呢，这个时候是如果这个低于主管机关一开始报的这个水准的话，就会申请下市，所以有时候你会熬不到回来，那这也是我们常见到在 ETF 投资上的风险。好。刚刚提醒了金管会提醒的风险，这4大风险是起展另外要提醒的风险。是我们在操作上现在要选 ETF 怎么避险？好，第一个就简单就是不要听信任何只有获利没有风险的名牌。为什么？因为当然，不管所有的行销都跟你讲好的，但是不管投资什么，多少有风险，那只是他们会念很快，投资基金有赚有赔，对不对？对，所以。但如果你觉得这个东西没有风险，就表示什么？一定有问题。就像是有一句在投资界常说的话：对，如果你看到一个东西，它给你很高的利息，但是你不知道利息哪来的，那你的钱就是他们付出来的利息。就是讲得真好，对，没错。所以呢，你如果觉得这个真的很好，可是没有任何风险，基本上不太可能，因为你想的就像是美股长期上涨，台股也长期上涨啊，可是难道没有波动风险吗？没有，你投资1年有时候难免会有亏损嘛。所以如果你看到这个，就表示嘛，不要，一定是有问题。这个也提醒我们现在每天几乎都会介绍一些新的 ETF 的概念，所以以后我们在介绍 ETF 的时候，谢谢你给我们的提醒。除了告诉大家它有什么特色之外，要给大家做一个风险的提醒。没错。好，那第二个，彻底了解自己投资的商品，不懂不要投资，因为很多人买了之后才发现原来会跌。就像我们讲过的长天期公债的美国 ETF，那他们也是觉得美国公债应该是长时间稳定的，就想不到净值，想不到市值会跌这么多。那你后来才发现原来是这样。那你有等到它配息，然后可又发现什么？它的配息又有配息率，因为它还没有换到长，就是你看到的10年期公债或20年期公债的殖利率，你看到的是假设是5% 好了，可是为什么我买这种只有发4%？很抱歉，它还没有换到你高殖利率的时候的这个债券商品，所以你不了解，那你就什么？这时候先不要投资，你可以花多一点时间去了解。像我们常说的，你钱放在口袋里，没有人会咬你，但是什么？你乱投资可能比你不投资还要糟糕。所以你要先了解，那你才去投资相关的 ETF。好，这个把一半的责任给我们，我们以后在节目当中会多在 ETF 当中跟你来详细的介绍，说一档的 ETF 到底在投资什么，以及它的优劣有哪一些的特色。好，第3个，好，第二，记得定期检视投资损益，因为其实我们遇过蛮多投资朋友，他就觉得我就是定期扣款，那定期长期投资，所以呢我没有在看它。那我会建议大家，就算你1个月看1次，甚至1季看1次都没关系，你千万不要丢了不管。为什么？因为丢了不管，如果你是投资到中国的相关 ETF， 那你如果丢了不管，近期的损失就比较可观。而且您知道有个概念是，如果你下跌了50%，要回本的话，你要涨的叫做1倍，好，所以你摆着不管，在以后可能付出的代价会更高。是，对，没错。那可是你也不要因为一时的波动，因为其实我们投资的假设大家投资的是市值型的 ETF。像是我们很好的005、0056这一种的，那你就会知道有时候难免嘛，就是一些科技股，对科技股或者是整个电子表产业不好，所以它有一些拉回，那你就按照你原本的计划去投资，那不要就特别担忧，你就可以去持续的长期投资。那这个我觉得是我们投资 ETF 之前你必须要了解，就是你知道这个商品，知道它的结构，那你就可以知道它为什么这个时候会波动，那你才知道你现在到底要不要持续去投资。好，那第4个呢，是我建议大家你可以适时的获利了结对，因为其实有些的指数型投资的朋友们，他们会说其实你就是长期买着，一直放着。对，那尤其要鼓励再投资。那其实我觉得这你长期看是对的，但是其实有时候有点风险。我跟大家为什么？你看我们最近几次遇到的崩盘是2008年2008年的崩盘，那还有2020年的崩盘。好，那你假设我们不知道，在中间隔了12年，我们假设下一次崩盘是2032好了，好不好？那2032好，那在这样子情况下，如果未来这几年只有崩盘这3次，已经算很好啦，对不对？可是如果你长期投资，刚好你在2008年要退休，
那怎么办？哇，那你就糟糕了，因为你是对，那你就必须要卖掉嘛，对不对？那如果没钱怎么办？对，那如果在2020年刚好退休，那怎么办？所以我认为跟大家讲，其实我觉得可以适时的获利了结。那因为有时候你报上去又报下来，除非你赚的够多，例如说你20块买的，现在已经200块了，那你可能放着没关系，但是你买 ETF 可以买到这种标股吗？好像不容易，是对，所以你可以适时获利了结，那避免报上去又报下来会白做工。了解，好，谢谢齐展，请先回座了。今天这段的节目算是目前在整个市面上，尤其在公开的媒体当中非常非常珍贵的一刻，因为大家都在追 ETF， 但是很少有人讲清楚、说明白，告诉你除了它的特色之外，有哪一些的风险。今天告诉你，以及投资 ETF 应该如何避险，希望对你有帮助。今天节目最后来谈谈油价，因为昨天突然间往下重挫的幅度超过4%了，怎么一回事？你说战争红利没有了，还是说未来大家对于整个景气的堪忧，手中有相关产品的现在怎么样进行调整因应？休息一下，听听看玉衡怎么建议。投资市场瞬息万变，今天的利多很可能就成为明天的利空了。所以怎么样随时能够掌握最新讯息？重点是做出专业的解读，而且化为精准在操作上的多空判断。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前线100%，每天带你掌握全球最新讯息。